好，请跟你旁边的弟兄姐妹说，倚靠神一样好处都不缺。阿门吗？当你真的真心倚靠神，你会发现倚靠神一样好处都不缺，因为所有的好处、所有的祝福都在神那里。所以聪明的人会懂得去寻求神，聪明的人会懂得去倚靠神，不是倚靠自己，因为倚靠神强如倚靠王子，强如倚靠车马。人不是靠人的这个车快马的力量大，而是要学习来依靠神。所以让我们真的是在凡事上，在金钱上，在我们的课业上，在你的各样的工作职责上面，都来学习依靠神。而我们在教会的从9月份，现在10月份、11月份到12月，我们有3个月、12周的时间，我们要进行和平使者，好 ，peacemaker， 我们一起说 peacemaker。就是促进和睦，使人和睦。好 ，peacemaker 和平使者的操练。我们在这个和平使者操练当中，我们已经今天进入到第6周，好，第6周。而在这本书呢，其实说这本书呢非常的生硬、坚硬、难懂，但是它有4个重点，4个重点呢分别就是4个 G 哦。好，所以有人可以记得是哪4个 G 吗？第一个 G 就是要 glorify God， 荣耀神。好，我们一起说荣耀神。好，第二个就是要 get out， 好，要把你眼中的 log 把它 get out 除去，所以第二句是除去眼中的梁木。一起说一次。我的遥控器在哪里？可以帮我拿一下吗？第3个 G 呢，就是要 gentle 温柔挽回。好，我们一起说温柔挽回。第4个 G 就是要 go 前去和谈。好，所以在这4个 G 当中 ，glorify God。好，除去眼中的梁木。第3个温柔挽回，第4个 go 要去行动。前面2个 G 呢，都是针对自己，好，要反省自己，从你自己的身上能够使人和睦。第3 G、第4 G， 好，就是你要开始要行动，你要出去，你要去建立。你知道吗？当一个和平使者，并不是容易的事情，并不是简单的事情。在这个礼拜，我们开始进入到一个新的学校，好，一个新的事工。就是去巴德的一间国中，我们去辅导3年级国3，好，有20几个不爱念书的青年，好，应该是国中生。好，你知道国中生不爱念书是什么德性？你知道吗？好，应该都读过国中都知道，不爱念书，男生爱玩爱打架，上课呢就是不甩老师，好，然后呢又是把每一班这个国中有30几班呢，每一班那些不爱念书，通通到这会，然后凑成一班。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一班，哇，根本就是一触即发，那个火气马上就上升。所以我进去班上坐下没多久，来了一个人，一进来开门，他说你干什么讲话？好，你为什么讲话？他说我哪有？有啊，你为什么讲话？然后就走过去，铁椅子拿起来，好，就要开始开战这样子。而且后来我才知道，这个进来骂人的他是班长，好，班长就这个德行，那全班都是什么德行？这个音响可以 echo 可以把它回收，可以把它关小掉吗？可以发现说，在这个班上，真的是有很多的冲突，有很多真的是要考验我们的智慧。如果你是一个基督徒，你在这个班上，你要怎么办呢？你要怎么做呢？我相信呢，就是要拼命的依靠神，好，要拼命的祷告。但是这4个 G， 这4个步骤，你怎么样能够荣耀神？怎么样能够除去自己眼中的梁木，重新来认识这些学生？虽然他们都不爱念书又爱打架，但是你能够去发现他真诚的一面，他可爱的一面，然后愿意去爱他，去服侍他吗？同时你能够用温柔的心、耐心去挽回他，最后你能够前去和谈，进入到他的心中，进入到他的生命里面，跟他建立关系。我相信这就是和平使者所要带给我们的操练。所以下一页。在我们第1G当中，就是荣耀神里面提到呢，好，就是把这全部都按出来好吗？好，冲突带来好机会，过和睦的生活，信靠主行善。第2G呢，就是除去自己眼中的梁木，这是值得相争吗？冲突孕育于心，跟认罪带来自由。下一页，这是值得相争吗？很多时候冲突需要花时间、花精力。人家在吵架、在打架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去包容人家的小过错？为了爱上帝的缘故，我们可以去包容他、原谅他。但是呢，在
在我们讲到自己的权利之前呢，我们要先看自己有没有责任在这件事件身上。所以在第一句、第二句，你要学习反省，从自己的身上反省。很多情况下，放弃自己的权利可以避免不必要且不容神意人的冲突。但是第四，记得仁慈温柔的态度可以避免大多数的冲突。而冲突郁郁于心呢，就是我们在上一周我们传道所跟我们分享的，有冲突的时候要仔细检查自己的内心，从一个我想要变成我一定要，然后又得不到，我就开始这样批评论断，结果呢还是得不到，就开始有行动，我就会去惩罚别人，会去制裁别人，会让别人痛苦。结果你不知道，这样一个心中偶像就这样产生，从一个我想要一个欲望，有时候这个欲望是好的，我想要考第一名，我一定要考第一名，我考不到第一名，我就骂那些考第一名的人，然后呢，骂完那些考第一名，我还是没办法考到第一名，我就怎样，动手去殴打，好去打那些第一名的，你的偶像在你心中就越来越大，所以欲望要去控制，因为有时候它会伪装在我们里面，所以从这样子的一个想要一定要论断变成惩罚，但是我们要回到上帝面前，这是不是上帝要我们所要的？是不是上帝所要给我们的？今天我们要进入的是认罪带来自由，我们一起说。认罪带来自由。箴言28章13节，我们再读一次，请。遮掩自己罪过的，必不亨通；承认离弃罪过的，必蒙连续。遮掩自己罪过的，必不怎样？但是承认离弃的，必怎样？蒙连续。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道理。如果你常常做错事情又不承认，你做任何事情都不会通，去到哪里就会被挡住。但是当你愿意承认离弃，就会蒙连续，蒙恩惠，就会上帝为你开路。我们心中有了偶像的时候，就是灵里的癌症。只有一种特效药，就是基督的福音。我们一起说，基督的福音能够来完全医治我们这个灵里属灵的癌症。所以基督的福音要借着圣经，借着圣灵，借着教会来帮助我们。而为什么上帝要来帮助我们？因为约翰福音3章16节告诉我们，神爱世人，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，叫一切信他人不至什么，反得永生。所以上帝因为爱世人，爱我们，所以他要帮助我们。但上帝帮助我们，我们是说，上帝我在这里，赶快来帮我。我就在这里，我已经等很久了，没有来帮我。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我们要做的就是，我们要表现出我们的信心。神爱世人，甚至将独生子赐给他们，叫一切信他的人。信他的人就是我们要做的，表现出信心。我们一起说信心。谢谢。我们要做的就是要证明我们真的相信。所以怎么证明我们相信耶稣呢？就是透过认罪，因为耶稣为我们的罪而死。所以耶稣的为罪而死，修补人跟神之间的关系。所以我们要学习修补人跟人之间破碎的关系。而这个信心呢，就是我们愿意承认自己的罪。而当我们透过认罪，让神来恢复我们跟神的关系，跟人的关系，我们才能够在跟自己、跟神、跟别人都有和谐的关系，我们才能够表现出一个我是一个信耶稣的人，我才能够真的证明我是一个能够蒙恩惠得上帝连续的人。所以又再进入一个问题，怎么样去修补这个关系呢？我已经信耶稣了，我已经相信上帝了，但是我怎么去证明出我跟神之间，我怎么样去透过人跟人和好的关系行动当中去证明出我的信心？就是我们今天的4项行动，是我们今天的4个重点。第一个重点是悔改，第二个重点是自我省察，第三个重点是认罪，而第4个是个人的改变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重点：悔改、自我省察、认罪和个人的改变。而在这4项的行动当中，就是让我们能够去修补与人之间关系的行动，并且在从修补当中，使我们能够彼此从罪冲突当中得到什么？有自由。好，得到自由。所以透过悔改，透过自我省察，透过认罪，透过个人的改变，这4个行动，我们可以得到自由，在冲突当中得到自由。而这个自由是真自由，是灵里面的自由，是你不会恐惧、不会害怕、不会畏惧人的自由。第一个，什么是悔改？悔改不是我们自己所做，而是需要透过神的帮助。提摩太后书第2章24、26节说：主的仆人不可争竞，
只要温温和和地对待众人，善于教导，存心忍耐，用温柔劝诫那抵挡的人，或者神给他们悔改的心，可以明白真道，叫他们这已经被魔鬼任意掳去的，可以醒悟，脱离他的网罗。悔改是神所赐给我们，神给我们悔改的心，一起说：神给我悔改的心。悔改的心让我可以明白真道。提摩太后书说，让我们有神给我们悔改的心，让我们可以明白真道。所以悔改不是肤浅的，悔改不是随便的，悔改不是嘴巴说对不起错了，我错了，抱歉，对不起对不起，心里面没有任何的歉意。这种肤浅的歉意是因为必须承担犯错后的后果而难过，这个歉意消失之后，又会重蹈覆辙。而且呢，当他下次会说：“好，我下次呢才不要再跟你再道歉了。你下一次叫我跟你说对不起，我下一次呢一定要做得更漂亮。好，我一定要把你修理得更惨，而且不留痕迹。”这是不是真正的悔改？他不认为他错，他只是肤浅表面的说啊对不起。真正的悔改不仅是表示到难过与不安，也不是只有说抱歉了事，而是什么的改变？思想的改变。看到我的想法、我的态度、我的价值观、我的目的是不是不正确？所以开始改变，谴责自己。以赛亚书55章7节说：“恶人当离弃自己的道路，不义的人当除掉自己的意念，归向耶和华，耶和华就必连续他。”归向我们的神，因为神广行赦免。真正的悔改是要回转归向神，并且会生出没有后悔的懊恼。哥林多后书的7章10节说：“依着神的意思忧愁，就生出没有后悔的懊悔来，以致得救。”所以真正的悔改是你内心有一种忧愁，你的心里面有一种不安。这种不安你不要害怕，因为它会帮助你产生真正的悔改，以至于什么得救。所以当我们在悔改当中，真实的悔改会带回行为上的转变。马太福音第3章第8节：“你们要结出果子来，与悔改的心相称。”使徒行传26章20节：“先在大马士革，后在耶路撒冷、犹太全地及外邦，劝他们应当悔改归向神，并且行事与悔改的心相称。”一个是耶稣对他门徒的劝，一个是保罗对他门徒的劝，但是都劝他们要悔改，跟结出果子，跟悔改的心相称。因为你有真正的悔改，你的行为才会改变。你的行为为什么会改变？因为你的思想改变。为什么你的思想会改变？是从你的内心产生出一种懊悔。这是第一个修补破碎关系的第一个行动，悔改。第二个是自我省察。我们一起说自我省察。第一个知道你有没有自我省察，就是看你有没有真诚悔改。真诚悔改就是为你的罪。什么是你的罪呢？它有2个定义。第一个就是做不合神心意的事。罪的定义，第一个就是做不合神心意的事。约翰一书第3章第4节在荧幕上面，我们一起来读：“凡犯罪的，就是违背律法，违背律法就是罪。”第二个罪就是做该做的事情，你却没有做，也是罪。雅各书4章17节，我们一起来读：“人若知道行善，却不去行，这就是他的罪。”一个是你明明知道你做的是不合神心意，第二个是你知道却没有去做。你做错了跟你没有做都有可能让你犯罪，做错跟没做都可能犯罪。跟你旁边说，做错跟没做都可能犯罪。所以你要常常明白，但是你有没有去自我省察？我有没有做错什么事情？我有没有没做什么事情？我看到在路上，昨天我看到一个新闻，说有一个骑摩托车的在平交道上滑一跤，就刚好摔在那个平交道上面。结果1分30秒里面，火车还没有来。1分30秒里面有3台汽车、3辆机车都看到都经过，却没有人去拉他一把。那个人他滑倒爬不起来，手还在动，可是最后却被火车碾过去，活活碾过去。你知道没有做，这个罪已经在你的心里面，在你的生命当中。我相信这3个汽车、3台摩托车，这些人，但罪已经在他们心中。你应该要下来帮助他，你至少去按平交道的那个紧急铃去按一下。但是还有摩托车竟然是掉头，